老和尚携小和尚游方，途遇一条河，现一女子正想过河，却又不敢过。老和尚便主动背该女子趟过了河，然后放下女子，与小和尚继续赶路。小和尚不禁一路嘀咕：师父怎么了，竟敢背一女子过河？一路走，一路想，最后终于忍不住了：师父，你犯戒了，怎么背了女人？老和尚摇头长叹道：哎，我都早已放下了，你却还放不下。老和尚携小和尚游方，途遇一条河，现一女子正想过河，却又不敢过。小和尚跑在老和尚前边，主动背该女子趟过了河。那女子道：你体力比老和尚好，就送我到家门口吧。小和尚同意，但到那女子家门口的时候，里边出来一黑面大汉，把小和尚胖揍了一顿。老和尚叹道：你放下的晚了。老和尚携小和尚游方，途遇一条河，现一黑面大汉正想过河，却又不敢过。俩和尚都装作没看见。黑面大汉怒道：背着我家娘子，背不得我吗？于是把老和尚胖揍一顿，然后又强迫小和尚背着他过河。老和尚叹道：哎，我们都放下了，可别人放不下。